两天的上海因为暴雨喜提热搜，不出所料，作为雨神的萧敬腾也现身魔都。6月30号，萧敬腾来到上海某高端海岛婚礼会所，为品牌旗下的海岛婚礼节热力助阵。虽说阴雨绵绵，但萧敬腾的到来却依然让现场的观众和婚礼新人们热情似火。不久前，萧敬腾被贾静雯大女儿吴桐妹在社交账号上无心爆出甜蜜大瓜，不知是否因为好事临近，萧敬腾唱起情歌来也是特别深情款款呢。萧敬腾还带来王菲 Marry Me 两首金曲，虽然只是为活动站台，但萧敬腾的现场实力真的可谓行走 CD 啦。除了奉上好歌，他还大方为在场新人送上了婚礼祝福和签名 CD， 为新人们送上祝福。